训练这个未来的国家的搜救犬呢，搜爆或搜毒犬哦，有一些基本的衔取的基本训练。再一次，给他吃完哈，给他吃完。好，然后让他先坐好，先坐好。绳子拉着，对，绳子就是控制他乱跑的时候再把他，好好。不能让它掉哦！哎，它都掉了，要合好，要很有把握，你才可以放开。Yes。对，睡。不错哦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哎，那它这个你这。你试着把杆子放进去的，你要不要紧张？你如果说太紧张的话，那至少也会跟着你的情绪会影响。你看它现在比较躁动，稳定，轻轻的不要摸到肉，摸它的毛就可以，好像那个三温暖的小姐在给你按摩那个莲花指。你看不同，他这狗很奇怪哦。你那个不同的人哦，他就他怎么跟刚刚完全不太一样？好，我们先到这边，你看哦。真的痒啊，没有什么意思。其实是这样的，他有的时候就是说，就无聊，这个动作很干，可是你稍微给他紧张，他就不敢。哦，你那个长短，你那个位置太长短了，没弄好，来，把它扯一下来，你那个他在那边。把它控好一点，这个如果在表演的时候这样完蛋了。绳子往上给它扯好，给它紧张感。你看那个它已经绳都松掉了。稳定住，嘿，那种偷偷的放开看看，偷偷的，你没有把握，觉得怪怪，就不要放。
你如果没有把握，就留住下面那一只手，上面的球都放在那边。